OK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道凤居士。今天很高兴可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光化呼吸。那光化呼吸是一个已经有几千年历史的一个呼吸方法，它是由姚秀美医师他所引领的一个呼吸方法。那这个呼吸方法可以改变我们人类的 DNA， 让我们在新的黄金地球可以扬升。那它主要是分成3个阶段，第一个是做预备式，那预备式呢是由3个20次所组成的。那第一个20次就是我们把手举高，那我们举高的时候是吸气，然后让它自然掉下来就是呼气，然后这样做20下。那可是要请大家特别注意，就是当我们手放下的时候，就是要把我们大拇指放在第4手指头根部，然后把它握起来，这像婴儿握，也叫握步。你想想看，当小朋友很小的时候，他是不是这样握？然后我们做，那这个整个呼吸的过程，我们记得都是用鼻吸鼻呼，所以我们舌底上颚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做第一个阶段，就是预备动作哦。那做20下，第一个预备动作20下是很快的。第二个预备动作20下是慢的，是用腹式呼吸。那第3个20下是想象我们自己站在外面看自己呼吸，那速度就随缘啊，看你个人的自由。好，我们现在做第1阶段的预备式的第一个20下，是快的。好，那我们做第一个预备动作，第2个20下是慢的。那现在做第1阶段预备动作第3个20下，就是想象你自己是站在你的身旁，看你自己呼吸，那速度的快慢随意。好，我们接着要进入第2阶段内文的部分。那首先我们要右手指天，左手指地，就像浴火解里面的佛陀他的动作一样。那接着我们要念一个关键的字，就是我入门5次元，光起12脉轮。那这一句话念3遍。好，现在我们进入内文的部分，跟着我念：我入门5次元，光起12脉轮。我入门5次元，光起12脉轮。我入门5次元，光起12脉轮。那接着内文的部分是，我们观想我们头顶有个太阳光，那经过我们的顶轮，我们的其他脉轮的部分，到达我们的脐轮的部分，然后流到我们双脚涌泉穴，送给地心妈妈。那这时候有一个作用力，也必然有一个反作用力。
就是地球的水晶光，它沿着我们的涌泉穴上来到我们脐轮，那送到我们的顶轮。那我们想象我们头顶有一个远方有一个门，星际门，我们把水晶光送回星际门。好，那这样一下来，再上来，这样算一次，我们做20次。那我们接着来做。接着我们要做收工，那收工的部分是我们想象太阳光到我们的心轮，然后水晶光也是到我们心轮，那在这边融合，那我们呼出去的时候，想象自己是光，然后全宇宙都是光，那这样连续做5次。好，我们现在做第3阶段收工，你们的想象。好，接着我们把双脚并拢，然后这时候我们把手伸起来，那大拇指张开，四指合并，然后把手放在我们的心窝地方，然后感谢自己的分享，敞开分享，无私的分享，感谢自己的敞开无私的分享，然后再把手翻过来，感谢地球妈妈的共振。好，那这样我们就完成3个阶段的光芒呼吸。那我再总结一遍。光芒呼吸第1个阶段就是预备式，也就是我们把手伸上来，然后把手放下来，然后我们都是鼻吸鼻呼，然后记得是很放松然后第1个20下是快的，然后第2个20下是慢的，
那第三个20下，就想象我们人是站在外面，看我们自己做光化呼吸，然后动作速度是随意。那记得第一阶段预备式最重要，就是我们的手上去的时候是吸，下来的时候是呼。可是我们的手就是要记得把大拇指放在第4手指头的根部，那把它握起来，就像小孩子这样握骨。那这下来的时候就是要上去的时候张开，下来的时候握骨。那这样是第一阶段的预备式。然后接着第2阶段内容的部分就很重要，就是右手指天，左手指地，然后跟着念一个关键的话：我入门5次元，光起12脉轮，念3遍。然后接下来我们想象第2阶段想象就是说，念完关键之后，想象自己的头顶有一个太阳光，然后经过我们顶轮，经过我们脉轮，然后送到脐轮，往下送，经过我们的涌泉穴送给地心妈妈。然后这时候有一个反作用力，再从涌泉穴上来水晶光到我们脐轮，然后跟着我们脉轮送到天上。那我们想象天空有一个星际门，我们再把水晶光送回星际门。那这样一下来再上去，这样算1次。那内轮部分要做20次。好，那做完内轮的部分，第3阶段就是收工。收工的时候，我们观想太阳光，我们从顶轮下来到我们的心轮，然后水晶光从我们的涌泉穴上来到心轮，跟太阳光来共振。那这样做5次。做完5次的时候，我们要做第3阶段的收工的部分，就是最后就是把脚靠拢，然后把大拇指张开，4指合拢然后把手放在我们的心窝，然后跟着念感恩，感谢我自己的敞开无私的分享，感谢我无私的敞开以分享那再把手往下翻转，感谢地球妈妈的共振。好，那这样光化呼吸就完成，也就是由3个阶段，第1阶段就是预备，第2个阶段内闻，第3个阶段就是收工。好，那各位要记得，光化呼吸必须每天至少做1次。那至于1天可以做多少次，那根据你个人的方便。然后在这过程当中的时候，要记得放松，然后还有就是用鼻吸鼻呼。那如果各位在做的过程中有任何问题，我们都很欢迎你跟我联络。那让我们一起透过光化呼吸来改变我们自己的 DNA， 让我们能够在新的地球一起扬升。谢谢各位。好。